昨天晚上睡在这个蒙古包啊，刮了1个晚上的大风啊，到今天还没有停啊，不知道今天能不能走得了啊。我先把门开起来，外面现在已经是阳光明媚了，但是这个风啊，外面真的是太吓人了。昨天晚上的风啊更大。我先把东西收拾下，然后吃个饭，再决定要不要离开。如果风太大的话，走不了啊。如果风小一些，就直接走。这个地方也没有地方可以去了。好了，我先收装备吧。离开这个住了1个晚上的蒙古包了。我的载车，哎呀，外面这个风确实大呀。看一下这附近的环境吧，这附近还有老板养的羊。好了，现在吃个午饭，吃牛肉啊，出发了。来碗牛肉汤，牛肉汤。刚起来。先来这里吃一份牛肉汤，看一下这边的环境啊。这边呢是216国道，往这里下去呢就前往库尔勒了，离我这里还有挺远的。这条路呢是301省道啊，昨天就是往这边过来的。好了，看一下这边的牛肉汤，我的最爱啊！哎，老板人呢？吃一份牛肉汤，把这个锅盖给打开。老板人不见了吗？今天中午这个牛肉白菜的，哎呀，这个打不开。看一下。今天的午饭，这个牛肉白菜包子，还有这个牛肉汤，尝一下。可以吧？嗯。你牙好的很。嗯。你牙好。牙好。你看狼一样，是不是？你牙好。嗯。尝一下这个包子。这是羊肉了，羊肉白菜馅。今天外面这个风啊，真的太大了，可能走不了了。买了点水、面包，这里好像有卖菜的，我刚刚听当地人说，看一下有没有。买点菜呀，这里。这有卖菜的吗？菜有。哪里啊？哦。这有一点，就这些菜了。我去，今天这个风完蛋了！我买了点土豆和水，今天就走了。哎呀，你看我的自行车都已经推倒了。新疆这几天开始降温刮大风了，最大的风速可以达到10多级啊！这里山顶是风口了，山顶今天风非常大的，哎，只能慢慢骑啊。这里是一个废弃的铁道，风太大了，骑不动了。这里可以躲下风。昨天晚上没睡好啊，现在一点精神都没有。我现在这里躲一下风，就像是美丽的一幅画作一样的。此地也不宜久留啊。这里也没地方可以躲风的，气温也比较低啊，我的手冻住了。这里风吹过来，特别的冷。我休息一下就继续往前面骑了，希望骑到前面这个峡谷里面，风能够小一些吧。这边在修高速啊，昨天晚上
现在眼睛都睁不开了。我想找个地方睡一觉，等风小一些再出发。这个风太大了。哎，这里有一个火车洞啊，下去躺一会儿，睡个觉，等风小一些了我再出发。自行车我就放外面了，我都眼睛都睁不开了。啊，这里啊，风小一些，灰尘有点多，但是垫了防潮垫，可以躺一会儿吧。自行车只能放外面，没有办法，我睡一觉，睡一觉再走啊。哎，这里还是有风啊，有点冷啊。哎，躺一会儿，躺一会儿。哎。我现在躺在这里，感觉身体拽起来了，血拽起来，硬飘飘的。哎呀，这个衣服把我吹得头都痛死了。休息一会儿吧，昨天晚上没睡好。在这个火车道下面这个桥洞啊，阴风啊，非常的冷啊，寒风刺骨啊，我就离开这里了，继续往下面骑吧。早一点找露营地啊，然后休息。明天的话，看一下这个风能不能小。这个有风的话，骑自行车真的是很遭罪啊，主要是没有休息好啊。好了，拿上我的行李，往山下面继续出发。在这种地形啊，修高速啊，真的很不容易啊。因为这个峡谷啊比较窄，有一条河流在，这里过来只能打隧道了。修高速的现场，这绵绵几十公里，同时施工了。为什么我们国家修路比较快？有一个原因就是绵绵几十公里，它是同时修建的。从我昨天下坡路那里开始修，一直修到这里，前面还在修，所以它这个修马路啊特别快，2-3年就能修一个。这只小羊好可爱呀！嘿嘿，走起路来，你看，它想吃奶，被它妈妈一脚踢开了，躲在它妈妈旁边。哎呀，山泉水，喝起来真舒服。它妈妈走，这小羊马上会跟上去。哎，不走啊！你老妈都走了，你还喝？哎呀，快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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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只羊还比较小，走起路来还不是特别的顺畅。妹妹羊回家了！哎呀，小山羊。这就是他们的家，羊圈。这边是一条高速项目部，好多商店。我估计也是因为这里修路的原因，所以这里小卖部比较多一些。天山生理隧道，哎呀妈逼，水喝死！喝瓶饮料再走。哎呀，
这个真的是太爽了，还要去稍微脑子能够清醒点。今天这个脑子昏昏沉沉的，一点精神都没有。哇塞，这边什么情况？前面是塌方了吗？哪来这么多灰尘？哇，这风太大了！哎呀，这山上面，哦，这不是塌方，风刮起来的。快到八轮台镇了，这里风终于变小了。我是刚刚从那边骑过来的，然后这边是前往巩乃斯的，这里是一个检查站。好了，现在前往下面那个镇子，很近了。这个小镇子啊，全部都是货车，在这个马路旁边。太窄了，哎，这边还是有风啊！我今天就离开这个镇子啊，继续往下面骑了。来到海拔越低的地方，植物啊越高大了。今天多骑点路啊。这边风小了许多了，森林茂密啊，在堵车了。这个太阳照射在这个树荫下面，好有意境啊！真漂亮。对面再来一股烟雾，添加了一股色彩啊！现在是晚上的8点多了。天呢马上就黑了，我现在是来到了河钢钢铁厂啊，这个钢铁厂建造在这个峡谷之中啊，这里呢就有吃饭的，因为这家钢铁厂啊非常之大呀，所以呢自然就有吃饭的。看一下这个，就是这个了，河钢，这边晚上还是有风啊，我今天晚上想搭个帐篷了。因为没有自己在户外睡觉来的舒服啊。我现在去前面看一下吧，前面有吃饭的。走，累了一天了。这边还是挺热闹的，吃饭啊、买菜啊都有。晚上的露营地找到了，就在这小河边，对面是个小学。然后露营到了那边去，先去吃饭。主要是这个地方比较的安静啊，没有货车，远离马路。吃饭去了，饿了一天了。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哎呀，烤条鱼，烧烤。这里吃饭的挺多的呀。找一家吃一下，这里面也相当热闹啊！看一下，今天去吃顿好的吧。这里啊，可以选择吃的东西比较多。前面有一家烤鱼啊，去看一下，还有一家川菜馆，还有烧烤。在这里吃饭一点都不愁啊！这条呢是216国道，现在8点多了。国道上面
车辆也变少了，先找吃的吧。晚上吃点这个烧烤啊，还有砂锅，吃的人挺多的，看一下。哎呀，这么多！哎，这里有海鱼啊，来一串这个鱼啊。这里啊，吃饭的人非常多呀，看一下，外面还有包厢，还有，我就坐这里吧。哎呀，这个烟味真的呛死人！对于我一个戒了烟的人来说，闻到这个烟味啊，真的是好难受，好难受。我看看，问一下老板能不能安排一个包厢，问一下。今天吃点烧烤，喝点啤酒，买了2罐啤酒，这个饮料，一份这个牛肉砂锅。等一下烧烤还有，先吃点，先喝点。这个啤酒劲很大的，我估计一瓶下去都受不了了。这个牛肉砂锅，这个汤感觉非常的好喝，麻辣的，还不错。虽然我不吃麻的，但是这种麻还是能够接受的。来口牛肉，可以。这里吃饭的人啊有点多，等一等，现在喝点小酒啊。吃饭人太多了，今天晚上可以好好的休息一个晚上了，不怕被别人叫醒了。去那个河道啊，那里有一条废弃的寨道，去那里打扫嘛，那边没有风。烧烤来了，那里还有在烤，没有全部烤完。这个烧烤看上去味道挺不错的，尝一下。这个是叫豆腐皮烤这个生菜吧，味道还是可以的。这个是鱼肉，哎呀，这鱼肉好嫩啊，味道可以啊。这个鱼挺新鲜的。这个鱼啊，我吃出了海鱼的味道。这边离那个库尔勒比较近啊，所以呢，它这里的东西挺新鲜的。这个好像是烤羊肉，先来块这个肉啊，冷了就不好吃啊。这个是羊肉。这个肉还是很嫩啊。吃饱喝足了，吃烧烤的人还真多。这边晚上的10点多了，吃饱喝足了。今天晚上去这里搭个帐篷，就往这里进去走，去小河边露个营。哎呀呀呀，刹车刹不住，往这里走，这里进去。这边是一个废弃的寨道，长满了草啊，也没有了行人这里路过的。河边就是水流声有点吵啊，只能将就一下，往前面去看一下。找了一块空地，这里荒废的房子拆掉的空地啊，然后这里有个房子，这里有块水泥地啊。这里随时晚上可能会刮大风的，所以要做好心理准备。哎呀，以后住旅店我能不住旅店我就不想住旅店了，除非说是洗澡洗衣服
或者说是极端天气。如果是极端天气，我也住在外面。如果可以找到废弃的房子的话，也住在外面比较舒服。因为吧，住在旅店里面有很多不可控的因素啊，非常吵。今天就一整天都没什么好心情啊，昨晚没睡好。唉。当然，这里地钉也打不了，上面水泥地啊。哎，赶快把这个帐篷搭起来，灯给它灭了，要不然有这个狗叫声很烦的。衣服拿进来，书包，哎呀，充电宝，还有无人机。鞋子脱了，哎呀，好热啊！我都把裤子给脱了，可能是今天喝了啤酒啊，吃了羊肉，吃了烧烤，现在身体浑身发烫呀。把拉链给拉起来。刚刚洗了把脸，洗了个手，这个手啊修链条掉。全部是黑滋滋的，洗不干净了。哎呀，凉快凉快！怪不得这么热，我都把这个冬天的保暖裤子穿了2件，睡觉赶紧把它给它脱了。今晚的露营地啊，是我白天的时候啊就已经找到了，就是河道旁边，这里呢是一个小屋子啊，可以躲一下风。这里下面是水泥地，然后这边下面是泥土，坑洼不平的，我就睡在这里就可以了。今天从那个地方一路下来啊，全部都是逆风，特别是刚刚开始的那一段路啊，那个逆风简直是崩溃的。我以为今天只能骑个20多公里左右了，想不到一口气骑了50多公里。这几天新疆啊刮大风了，所以说出门特别的注意安全。还有呢是这边开始大降温了，有些地方呢开始下雪了，幸亏我提早从那个山顶啊翻过来了。如果说晚上一天我就可要遭罪了，山上面风力啊非常的大。我今天来到这个地方呢，也把我身体的所有力气啊都使完劲了。今天终于可以睡个安稳觉了，昨天没有睡好。好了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晚安，明天见。